野。而今天2位年轻的打野选手也都在 S 组进行了碰面，就让我们去期待一下，究竟谁能够在这场 BO5技高一筹拿下比赛，并且能够宣布进到第3阶段的 S 组以及季后赛了。本场比赛第一局 BP 的话，苏州快手是在蓝色方，红色方是广州 TDG。一上来搬掉关羽，先搬关羽，蓝色方其实是比较少见的，对，可能会想拿张良，但是又搬了一个鲁班大师。子琪教练刚刚这个好像在数什么英雄的感觉给我的，对，感觉他在算。啊。TDG 是搬了沈梦溪，搬了裴金虎。那这把其实有放杨戬出来。外面如果我们算一下的话啊，杨戬、空空儿、邵思源，哎，这几个英雄是值得1楼拿的，还有个张良，这4个再往下推的话，还有太乙，这些都是值得1抢的英雄。这就太多了，看他们自己的战术，选择了公孙离。啊，那公孙离这个英雄的话，他就是既可以搭配邵思源，也可以搭配空空儿，还能搭配太乙真人。但是杨戬放出来他没有拿哦。没错，那我估计他这么想的。如果是说 TDG 这边选了杨戬的话，自己这边有可能会直接来手张良，给你捏住，然后配个王昭君。那 TDG 这边杨戬到底拿不拿？执行人而且 TDG 这边张良如果他也不好拿呀，他如果拿张良，他对面反手就是个太乙啊。是的，是吧？太乙加公孙离也可以啊。张良，刚刚黄超说的，如果你拿杨戬，我拿张良，但是我把杨戬和张良双出了，那快手肯定会有东西去针对这手张良啊。针对张良的话，直接来太乙，空空儿也行啊，归一也能断。鬼手献花，哎，但是我印象深刻的那一点就是，这个空空儿上线之后，第一个用空空儿跟张良打对位的，当时好像就是苏州快手和广州 TDG 的比赛。帆帆和阿泽。而且我记得，对吧？对，其实关于空空儿对位张良的话，其实有很多教练讨论很多。对。然后这场比赛虽然还是苏州快手和广州 TDG， 但是辅助位已经变人了，是变成了子阳和九星。而且老实说，空空儿和张良这个，就像刚刚黄超说的这样，就是你说不好，对，互相博弈的这个东西，你说不好到底谁更厉害。王昭君，然后苏州快手的话，在3楼的位置选了一手甄姬，张良、王昭君的胜率组合胜率100%啊。这个赛季9星4把张良、赫兹4把王昭君全都获得了胜利。一上来，在第2轮的先慢先选上是搬掉了凯，然后苏州快手的话则是把静处理掉了。TDG 的话，他其实最后实在不行没打野，他还能把杨戬摇到打野位上。对，曹操也搬了。苏州快手的话则是戈亚。阿古朵搬了，这也是一个好打张良体系的英雄。对，都是比较好拆的。对，但是他没有搬影，他没有搬影的话，那这把苏州快手对抗路上可以出个影。看 TDG， 他要不然就4楼把影拿了，然后把杨戬直接放到打野位上去。哎，对。他也可以直接像大司命啊这种英雄拿出来跟杨戬直接打上野。百里守约，先选守约，守约抗压，下路打公孙离嘛。那快手这边的话就有顺位可以选影了。梦琪上去吃捏，梦琪上去吃捏的话，能够帮他拆火的空空儿也比较好发挥。空空儿拆火的效率是很高的。是的，影来了，该出就出啊。来看 TDG 这边对位影这里。是把杨戬摇打野出个夏洛特呢，还是说直接来个大司命，然后把杨戬直接放在对抗路上打？选哪个？考虑到多点切 C 能力的话，我觉得杨戬走对抗路会好一点，因为如果是杨戬走打野，然后出个夏洛特，夏洛特其实不好切公孙离的。对，而且 TDG 的话，其他上野的杨戬胜率都是100%嘛。对，就是你不管是给上路还是给打野都是一样的，然后还是选择大司命，给到了嘉欣。嘉欣的大司命这个赛季胜率极其恐怖啊，6战6胜。那这样的话 ，TDG 这把一上来是出了他们一个高胜率的组合了。对，没想到张良、王昭君跟大司命这一套，我们曾经在1、2、3楼的攻势，然后大司命在5楼出来了。这毕竟是有一些摇摆型的英雄在前3楼先出现了。对。那这把在这个阵容上，总的来讲 ，TDG 还是拿到了自己想要的，而且阵容的强度在上野上
足够扎实。中路的王昭君的对抗能力也非常强，然后并且也选到了一个在射手发育路的位置很舒服的百里守约。然后守约如果发育起来的话，到后期也比较好自保和去跟公孙离对点。是的，因为守约的话，他不会给到公孙离过来偷他自己的机会，因为守约的隐匿形态他是目标丢失的。公孙离这种单点的话，他是点不到守约的，而守约是可以潜伏起来，然后当自己成为一个刺客来去点对方的脆皮。对，而且守约位移比较多，不容易被这边空空儿留住。是。然后子阳这把空空儿是带了一个传送，带传送的话主要是打一个支援，打支援，同时线上换血，也可以回家之后快速上线。没错。梦琪的话，在这个赛季句号一共拿了4次，赢了2次，胜率50%，而罗波的这手影在这个赛季这是第1把。要到了公孙离呢，他是比较多的，5把赢了3次。而这一把的话，因为流浪它是一个真机的关系啊，在开局上面，苏州快手应该要把公孙离直接放中路，然后把真机先挂在边，对，挂边。这样的话，公孙离走中可以去保一下野区。然后这样的话，苏州快手他还能够在中野辅的强度上去跟对方来稍微对抗一下，就等于是把公孙离暂时在前期把他看作是个中嘛。是的，让他去提一下强度。起码把第1轮野区安全的先渡过去。对，毕竟嘉兴这里的话还是很有进攻性的，再加上他们这阵容上王昭君、张良、大司命这个组合啊，在第1波其实比较厉害。就打嘉兴一定要小心，他在前期对于你的野区进攻啊。嘉兴的场均入侵时长达到了83秒，这得是什么概念啊？在打野的位置，他的场均入侵时长排在了第2顺位，而且他的场均入侵率在打野位置也是第4。然后这把 TTD 它可能是一种开局，就是嘉兴这边是蓝开。自家蓝开，然后张良帮他一起刷野，然后中路线的话，他们选择后清，王昭君直接去边路帮杨戬，然后去拿影的线权之后帮杨戬在那边打小野。对，是要帮青青在线上打出效果的。那这把老实说，他去对抗到影的话，影他是一个长手嘛，长手打杨戬只能补刀。是的。然后就等到张良到4级，九哲教练。在广州 TTG 的这2个赛季啊，确实在 TTG 组建了一套属于他个人的5人组。大家都调侃嘛，九哲教练是 KPL 最会造牌的教练。在上个赛季一整个春季赛，他也扛住了压力，而如今把 TTG 带到了 S 组，又带回到了 S 组，然后同时，如今的广州 TTG 和苏州快手要去争夺在这个赛季的第2个季后赛的名额，以及在3阶段的第2个 S 组的名额。而苏州快手的话，这个赛季子琪教练的加入，以及句号，还有子阳的首发回归和萝卜的加入，也让我们看到他们目前磨合的也是相当不错的。就看这场 BO5谁能够率先拿下第1局了。蓝色方苏州快手，红色方广州 TTG， 我是9号瓶子，我是9号黄超，进入比赛。全军出击。嘉兴是真的有想法，又来了，他总是这样，但是这一波他不敢进，他这波因为进的话，他中路啊，他实在是没有线权。对，如果一旦被发现的话，这波就很危险，要被留的。对，但是看一下张良的位置，一个人在偷这个红 buff， 但是苏州快手他也第一时间往下炮了。对，但我们看嘉兴这边发现你的人好像去了红区，然后还想进这个蓝，但是此时的影也靠了过来。所以苏州快手的话，他在正常过线的过程当中，他完全把注意力都留在了自己的身后的野区，并没有给到广州 TTG 在野辅这一块有任何的机会。毕竟 TTG 的这个野辅，他们在前期第1波野区攻防上面都是会想尽办法的去赚到东西。就你这个赛季跟广州 TTG 交手，你但凡有一点点的野区懈怠，这个口子就一定会被嘉兴和九星抓住，到时候就会被 TTG 造一个3 buff 开。对，这双星组合是真的很会打野区，前期的资源部署，你不能给他机会的。哎，这边红 buff 的话是被王昭君不小心拿掉了。对，这个红没有给到嘉兴的话，那嘉兴在第1波 gank 上的留人能力就会有了影响了。最近出现蛮多次这种画面的，一血胜率到广州 TTG 非常高，85.71%。有14次的一血，排在全联盟的第1。而苏州快手的话，他们的非一血胜率是排在全联盟的第3，52.63%，这也算是一定程度的针尖对麦芒了啊。
前面向局先打一套，好波血。嗯。青青这个赛季的杨戬拿了2把，这是第3把，前2把都获得了胜利。那就看看罗波这个赛季的第1把影的效果如何了。罗波这个状态太低了，得有人协防一下。嗯，在上个赛季的罗波啊，他的影拿了5次，但是很可惜只赢了1把。可是今天我们有蛮多胜率不高的英雄都赢了。哎，今天这把有2位看好了广州 TDG。嘉欣和赫兹是控了快手一个赤甲，然后快手这边的话，句号是控了 TDG 一个山豪。对，这个积分面板的话，大家看的应该就比较明确了啊，就是谁能够到达3分，谁就能够锁到这一个阶段的前4，就能够确定在下一个阶段的 S 组以及季后赛。还是要尽快确定能进季后赛，毕竟像 TDG 和快手这2支队伍在春季赛的时候啊，年总积分拿的不是很多。对。 TDG 才拿了5分，然后速度快手的话，这边是拿了10分，因为他是10强嘛 ，TDG 是最终没有能够进到季后赛嘛。但是这个赛季取得一个优秀的名次，还是有机会去冲击大师组的。是的，这个赛季的年度总决赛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，也可以去我们的官博去搜一搜，年总的赛制也有了调整。哎，下路这波过来了，死了，这波走不了了，这一波控死了，妖刀上去想吃这个兵。 其实妖刀有嗅觉的，但没办法，这边九星和赫兹太果断了，闪现过去直接给他控死，双闪直接交的，不给他一个换到身后伞的机会。对，我们刚刚没聊完嘛，就是年总他的这个突围赛阶段，你如果是大师组的话，你是有着在那波突围赛的，就是选择对手的权利的。没错。 这波小暴君，嘉欣慢慢挤，抵抗之靴先被摸掉了，真机冰柱一给，这波没消耗到。子阳把小草视野摸出来，嘉欣一波技能好了，继续去挤。就你拿这个大司命现在是没办法的。对，但马上大司命的红区要刷啊，这波嘉欣要么清完中线快速回红，在这个位置留的时间太久的话。 这野区速力就被追上了，是的，要掉很多啊。不过句号他这边红 buff 刷了，第一时间也没刷。那这个时候其实双方打野的速率是一样的，完全相同了。但是这一波打惨了，哎，大招还没做到，没有做到人被拉扯了一下，反而是被句号给拿下了。而另外一边的话，子阳是被九星和赫兹一套 combo 给接死了。但整体看下来，这波还是速州快手更赚。是。 你死了个打野，我死了个辅助。是的，而且这时候句号已经在刷野区了，队友还在帮他提速，公孙离还能把家里红拿了。而这个时候 ，TDG 的野区没人可动啊，没人管呐。对，没人可动，太浪费时间了。公孙离也拿了这个红 buff。中路的位置，我觉得嘉欣太舍不得那个兵线了。对，其实实在不行就早点下一个判断，先拿红，然后这条龙就不要了嘛。对。 然后再回来吃一个中路后线，但是句号刚刚那一个小回身走位确实很漂亮啊，那个小走位让嘉欣的大招空掉了，对，非常细节。句号最近的比赛打的还是游刃有余的，我还记得他上一场比赛那个裴擒虎，也是这样的。他现在已经很成熟了啊。他的裴擒虎，尤其是在高地的位置，在泉水面前站那儿不动，等你放技能，等你把技能放完，我再过来打你。 下对面，这波快手想往下路给压力，直接4个人抱着，大招一开，想要去控九星，虚则步步杀，把兵线运进去，大司命靠过来了，杨戬要传下，是直接选择传中。刚才传中是想配合王昭君去留一下这个影的。 但影的话，最终这个中塔还是没拆掉，而自己的上塔的话是被杨戬带了一波兵线之后，兵线退掉了。但老实说，这个中路的防御塔已经几乎等于没有了。对，这个血量耗得很低。对，这波主要是流浪的一个消耗起到了很大的效果。这波嘉欣把一套消耗吃满了，就先一个洞，然后回身走位，是啊，躲掉了这个大招。 啊，空空儿是在河道的位置倒的，下路守约可以再破塔啊！这波运营上面 TDG 赚到了，赚到一个双边塔，但中塔还是没了，爆掉了啊，还是没了。这中路防御塔刚刚已经被罗波的影啊打到太残了。是的，
青青被动被打出来了，没了法天象地，句号有惩，是小金野区，嘉欣也在靠，这波红区已经进来了，先捏个梦琪，捏完了，动再给一个作洞，梦琪这个位置有点扛不住了，最终被控死，距离太远，其他队友没办法给他拆火，而且他出的是护甲鞋，他不是抵抗鞋。 而且就算是他这波连控的话，今天也在旁边用大招补伤害嘛。给伤害的人太多，守约伤害都给上去了。对。为了防这套 combo， 还先做了一个魔女斗篷，但还是得有人拆火。是，他主要是你别被控死，你被控死就没办法，你最起码给自己放一个放大的机会和放1的机会。流浪刚才想一个1接大闪去留一下小雪，但没留住，被小雪一个大招给反应过来，躲掉了。回看的话，自己就这个闪现浪费了。是的。想击杀小雪还是太难了。一边站左，一边站右。下路的话，杨戬把线带了过去。这时候 TTG 要威胁的是猪肉快手的下路的2塔，影这波带了个上塔的兵线之后，并没有去拆1，而是立刻传下。然后这边的话，大司命往前挤，但是甄姬在这个位置放了个大招，所以也不是很好再向前了，自己也被打残了，得走了。这把流浪还是比较好的发挥出了甄姬对于大司命的克制，打得很不错。青青的经济排在第1，萝卜的经济在第2，然后紧接着就是双方的射手追的都很紧，但是这把嘉欣的经济有点低了，有点难受，对，有点难玩。这把大司命的经济比对面的甄姬还低。嘉欣的打野在队内一般都是3号位啊，队内1号位是他们的发育路小雪，然后2号位的话往往都是青青。对。2个中单选手的话，他们的分均经济在这个赛季的中路排的都是比较高的，但是即便如此啊，流浪还是要比赫茨更高不少，因为流浪是分均经济610，他排在中单的第2，而赫茨排在第3的话只有575，这中间差了不少啊。而且他们的经济高还有一部分就是因为队伍成绩好。是的。这波杨戬一个印记挂在冰上面，但是身后的队友都没办法跟他配合，没有选择直接飞过去，想留人，开了个醒招，找不到一个适合的开团机会。猪肉快手这一波中转下的推进做的还是效率很高的。快手的兵线还不错，这波10分钟的龙，苏州快手可以先摸起来。经济上追的都很紧，看10分钟这波龙团，这波应该是要拉脱的。这波拉脱之后，然后公孙离回家拿红，然后正面的话让甄姬去耗一下大司命。大司命又被甄姬的1技能给抬了起来，吃了一个2技能的连弹。对，然后子阳这边的一个空空儿在帮萝卜的引先过中线。这时候公孙离的红打完再过来接，看 TTG 什么想法？有一个冰柱卡在前面，有些难受。哇，身上2层球已经弹好了，弹好了。对，这个时候已经没办法过去探了。这个龙快手可以 run 掉了。哎，失误了！但是这个空空过来的长柳还是被留，还是带走了张良。梦琪环游上去，配合影的爆发，想要灭掉王昭君，没有成功。王昭君回头放个2技能，但是没有能够控住。然后此时的杨戬跟过来，轻轻法天象地变身，可是也留不住人了。最好留人的张良被发现了，其他人的话只能摸到前排。对。现在看下来，大家在阵型都摆好的情况下 ，TTG 有一些没办法压过去。他们被流浪的这个甄姬消耗的是有点痛苦啊，得想办法绕出去。你说2波啊，就打龙，先动手的时候，大司命往生图上去之后，被甄姬的1技能抬起来，然后吃了一套控，然后半血就没了。对，然后就得往后走了。然后这时候又往口子放了个1技能，甄姬再挂个2技能在那个柱子上。对，靠过来的 TTG 的3个人有2个人被球挂到。流浪也不贪，反正我看到你人我就甩一套，我也不追求什么把你直接打死。这一波也是一样，嘉欣跟赫茨又半血一下了。是的，然后如果在甄姬打消耗的过程当中，哎，空空儿再摸一下，把你个魔抗装再摸掉，哇，那嘉欣真是雪上加霜。伤害占比38.3%的甄姬。这把，大家如果看到对面有大司命啊，
中单选什么英雄应该比较明确了啊，一目了然、啊。而且怎么玩的话，流浪他也基本上展露无遗了。对，最好能有一个谭野跟自己配合，对吧？真金还是需要有个谭野在顶着，保他输出环境的。这把句号其实就身位卡的就很好，句号和子阳2个人直接往前一卡 ，TTG 只要想从正面突破的团，他都没办法打进来。 这条主宰，苏州快手也能轻松拿下。从侧面轻轻进去了。是的，一个一技能，再来个铁脸大，带走了流浪，自己法天象地想回来，但是有点扛不住了，最终被句号拿下。句号在梦境环又跟过去，但这一波一个洞动到了一个大紫米手把的被动，但是没有能够带走萝卜，萝卜开始来回头反打，但是嘉欣有点肉啊，往前继续走，还在蜥蜴的往路上跑，一丝血，没有人可以跟输出把他给 rua 掉，最终打了个1换1。小雪的话也是把红 buff 一个平 A 给收掉了。是的。 快手也不敢追击，因为在这个草丛旁边有一个小雪的百里守约在那伏击，一直等着你，你赶过来我就点你。是的 ，TTG 他就得这么打，他必须得想办法从侧边或者是后面，让杨戬直接进去，或者是守约，有了一定装备，最好有个逐日，有逐日之后，他进入隐匿状态去偷一个。对。 回看一下这波团，来看这波，这波就是一个分狼，兵分2路，杨戬2闪直接找甄姬，他2闪，他这个闪还躲掉了甄姬的1，甄姬原本想1他一下的。对，然后当甄姬一死的话，大司命什么再往前顶，包括张良再捏一个打，这个时候就显得轻松很多了。对，秦青这波出手快啊，快准狠。秦青这个赛季已经帮助队伍拿到了5次 MVP。 状态越打越好，但这时候杨戬缺少一个闪现，进不了场。捏住了梦琪，梦琪先顶着，再给一个洞，但这一波是有抵抗鞋的，扛住。梦境环游撤走，但是杨戬就在旁边，这个梦境环游飞到了杨戬的脸上，但这个天眼的伤害并没有能够把他击杀，而反过来妖刀跟着队友点掉了百里守约，把小雪给带走了，自己一丝血逃生了，拿到了双杀，还带走了一个张良。 这样的嘉兴的大司命也没能活下来，就剩下赫茨和青青2个人了。苏州快手想找机会尝试5打2一波，中路强拆，兵线吃不到减速带。青青手里有大招的，苍穹也在手中，但是这个韧性似乎不是很高，难以进场。看王昭君这边闪现出去，想清线啊，人动到大招也放出来，还有个小兵先给清掉啊。 看看这个杨戬了，大招放完，但是自己还剩下2000多一点的血量。苏州快手似乎并不想让你活，把上路的高地达给推掉，中路的兵线被赫兹给清掉了。不过紧接着赶过来的嘉欣状态也非常不错，但是被空无儿给转起来了，最终让队友破掉了水晶。让我们恭喜苏州快手！哇，这一把怎么说呢？这把就快手运营和团战。